对，你是第一个，速度还挺快啊。下午有空，今天是周五吧？是不是还在上班啊？你们大家，欢迎进来，家人们。你们是不是还没有下班儿？欢迎家人们来到主播的直播间啊！大家看一下主播代言和合作的产品玉米糊啊，刚进来的家人们可以去点点关注啊，去看一下，在购物车里和小黄车里都有。这是一款来自吉林省公主岭市的纯天然无任何添加的玉米糊，是无糖的啊，老人、小孩和糖尿病患者都可以使用。欢迎进来，家人们，你自己去网上再去查一下，就知道主播的玉米糊是不是贵的了。了解一下行情，在这里再说话，好吧？欢迎进来的家人们，主播这款玉米糊在同等品类的是算是便宜的，因为这款玉米糊是纯天然，无任何添加的。代言这款玉米糊，主播也是，都经过这个调查的调研，在商超里也都把所有的玉米糊都是买过来进行了一个品尝的，所以所有东西放在一起，你一比就知道了。欢迎进来，家人们。对，还有主播代言的这款饮用水，饮用水一提是24瓶。24瓶，然后每瓶是350毫升啊，每瓶是350毫升，一箱一提就是24瓶。欢迎进来，家人们。
然后这个玉米糊，大家可以看到地上这款是礼品盒啊，礼品盒，基本上送人都是这个一体就可以了。这一箱这一箱是一共有五个这个袋子啊，每个袋子里边是十小包，每小包是四十克啊，每小包是四十克，这一袋是四百克，里边有五个这个袋子。这一个手提箱挺沉的，一共是四斤，一共有五十小包，一共五十小包啊。这个礼品箱，欢迎进来家人们。大家可以去选购一下啊，这款是纯天然无任何添加的玉米糊，是产自吉林省公主岭玉米之乡。大家知道中国玉米之乡吗？所谓的玉米之乡就是所有玉米产地最好的一个地方。给大家念一下这个产地简介啊，吉林省公主岭市地处吉林省中西部松辽平原腹地，北纬43.11度至44.09度，是世界三大黄金玉米带之一，独特寒地黑土，被誉为土地中的大熊猫。这里气候冬冷夏热，四季分明，年平均气温5.6度，年平均降水量是594.8毫米，无霜气是144天，年日照近3000个小时，高达128天的玉米生长周期，造就了高品质的玉米品类。玉米含油量平均比其他地区高0.3%，蛋白质含量比其他地区平均高0.5%。2011年，经公主岭市政府申请，省粮食局、省粮食行业协会考察论证后推荐，中国粮食行业协会命名公主岭市为中国玉米之乡。这款的蛋白质含有10%，大家可以去选购一下啊，在购物车里和小黄车里都有。心偏，今日相见，一曲上青天，红红的花儿开在谁家门前，恩爱在何时间。这个礼品箱是五个这个袋子啊，有五包，每包是十小袋。看我开心叹，今日相见，与你花红脸。在购物车里、小黄车里都有，大家可以自己去选购一下。欢迎进来家人们，明天又是周末了，大家有什么计划吗？先申请加入主播的粉丝团啊，先加粉丝团，粉丝团就在那个礼物里面。加了粉丝团，然后在首页申请进主播的粉丝群，主播下播以后会通过大家的申请。欢迎进来家人们。主播这样直播也就播一个小时，不像你们很多上班的人一坐就是一天。
欢迎家人们。大家可以去看一下主播的这个代言的东西啊，在购物车里、小黄车里都有。没有加粉丝牌的，赶紧加主播粉丝牌，就你们几个说话的，到现在还没有加主播的粉丝牌。谢谢大家的小礼物。怎么加粉丝牌？在礼物里面啊，右下角的礼物里面，礼物里先加粉丝牌，加了粉丝牌，在首页申请加主播的粉丝群。为什么要笑啊？有什么事情开心的让主播能笑啊？欢迎进来家人们，主播的脚算正好的吧，38.5。欢迎进来家人们，主播吃过饭了呀？这都几点了？你应该问主播吃晚饭吗？你们一会儿都下班了吧？下班后今天晚上有没有跟朋友们约吃顿饭？我觉得大家对于上班来说，礼拜五，每个礼拜五是最开心的时候，每个礼拜一是最痛苦的时候。欢迎进来家人们。很多粉丝都认为主播特别适合穿旗袍啊，穿复古风的。主播也有很多的旗袍。欢迎进来，家人们。这件穿的就是主播作品里的那件复古绿，主播个人是特别喜欢这种墨绿色的。正常直播一个小时啊，你们这几个说话的还没有加主播的粉丝牌，赶紧加主播粉丝牌。欢迎进来家人们，水在购物车里啊，饮用水在购物车里，自己去看去。谢谢阿峰的礼物，感谢阿峰的礼物。谢谢新篇章的礼物。
感谢大家支持主播，有喜欢主播的给主播点点关注啊，加粉丝牌申请进主播的粉丝群。谢谢 F 的礼物，主播收到了，很漂亮。是不是对生活不太满意？很久没有笑过。主播直播一个小时，到点自然会下线啊！大家有事儿可以忙自己的事儿，千万别把工作给耽误了。不怎么忙的或者已经下班的朋友们，可以去看看直播。感谢阿峰。路正有点薄着，空气有点稀薄。有听到这首歌知道是去大理啊，你们去过大理吗？我估计大家应该都挺喜欢云南这个地方的吧。不知道后来欢迎进来家人们。谁的头顶上没有灰尘？当然像丽江啊那边有很多的一些民谣主播还是很喜欢的。也许爱情就在洱海边。欢迎进来家人们。也许呼吸正在发生着。你们都在哪些城市啊？谁的头顶上这两天是不是温度还挺高的？没有加粉丝牌的赶紧加主播粉丝牌啊。你说就你们这些人都不知道加粉丝牌的，你觉得主播能笑得出来吗？欢迎进来家人们。不想加那还在直播间待着干嘛呢？啊，有石家庄江苏西安的朋友们，你们那边大家都还好吧？都不是疫情很严重的地方。欢迎进来家人们。因为长时间不说话的那个粉丝牌会自动取消啊，大家重新加一下就好了。有一个美丽的小女孩，她的名字叫做小薇，她有双温柔的眼睛，她悄悄装作我的心。小薇呀，你可知道我爱你，我要带你飞到天上去，看那星星多美丽，摘下一颗亲手送给你。欢迎进来家人们。时间那个户外啊，室外北京知道吗？都是刮毛毛，有那个柳絮，太呛。美丽的小女孩，她的名字叫做小薇，她有双温柔的眼睛。都是假粉啊，主播真正的铁粉
是主播无论穿什么都觉得主播好看，都会在直播间支持主播的。欢迎进来家人们。没那么简单就能找到聊得来的伴，尤其是在看过了那么多的背叛，总是不安，只好强悍，是蒙上了我的浪漫。没那么简单，欢迎进来家人们。别的全部看，变得实际，也许好也许坏各一半，不爱孤单依旧也习惯，不用担心谁也不用被谁管，感觉快乐就忙东忙西，感觉累了就放空自己。平台刚才提示啊，所以角度要更换一下，要改变一下机位。大家也体谅一下啊，平台怎么要求咱们就怎么做。没有加粉丝牌的赶紧加主播粉丝牌。主播代言的玉米糊和饮用水在购物车里、小黄车里都有，自己直接下单就可以了，没有必要在平台直播间里问东问西的。一箱一提是24瓶啊，每瓶是350毫升。欢迎进来家人们。也许好也许坏各一半，不爱孤单依旧也习惯，不用担心谁也不用被习惯，感觉快乐就忙东忙西。谢谢轩的礼物。别人说的话随便听一听，对，矿泉水和玉米糊都是主播代言的。欢迎进来家人们。没有加粉丝牌的加主播粉丝牌。小黄车里、购物车里都有，大家可以去自行选购。找不到小黄车的或者购物车的啊，加主播的粉丝牌，加了粉丝牌进群，主播会在群里面给大家留言。谢谢铃铛的礼物。想念最伤心，但却最动心。谢谢铃铛的礼物啊。找不到小黄车的，找不到购物车的啊，进主播的粉丝群，主播在群里面会给大家留言的。下播以后通过大家的群啊，通过大家的申请。欢迎进来家人们。
谢谢，我们只是过客的礼物。听见你说，朝阳起又落，晴雨难测，到五十交不过。我主播在直播平台只售卖购物车里的东西啊，购物车以外的东西不用问，也问了也不会回的。自然看通透，欢迎进来，家人们。那就不要留，时光一过不再有。一云飘的天空，那更多的彩虹，我会静静的将你豪情放在心头。在寒冬时候，就回忆你温柔。谢谢加贝奇的礼物。有想联系主播的进主播的粉丝群，粉丝群里面大家都可以看到主播的留言。欢迎进来家人们，谢谢赵强的礼物。主播再过三十分钟下线啊，五点半下播。家人们，粉丝牌的赶紧加主播粉丝牌啊，不会加粉丝牌的就在礼物里面自己去找，加粉丝牌的在主播的首页申请进主播的粉丝群，主播下播以后再通过大家的申请。
家人们。感谢大家的礼物啊！主播今天是5:30下线，没有加粉丝牌的赶紧加主播粉丝牌，就你们现在几个说话的加主播粉丝牌了吗？感谢征服哥的礼物。谢谢征服哥的礼物，大家给征服哥点点关注啊。感谢征服哥，北京早晚温差比较大，谢谢征服哥的礼物，谢谢阿峰。欢迎进来家人们啊，也感谢主播的铁粉们，每次主播上线的时候都支持主播，欢迎进来家人们。找不到购物车和小黄车的啊，进主播的粉丝群，主播在群里面回答留言。
像借天使的翅膀，抓住云端的彩虹，总在将要触碰时消散，错觉的。欢迎进来，家人们。其实是一无所有。童话说雨后会，一会儿你们晚上去哪儿吃饭？却不曾说过他也会转身。没有加粉丝牌的先加主播粉丝牌，主播再说一遍，没加粉丝牌的赶紧加，加粉丝牌的然后申请进主播的粉丝群。莲下就是莲花下面，莲花下面有淤泥有清水，所以说莲出淤泥而不染，其他意义大家可以自由发挥。欢迎进来家人们。没有加粉丝牌的赶紧加主播粉丝牌，主播再过20分钟下线。欢迎新进来家人们。很多粉丝也问主播怎么没去户外啊，刚才说了，因为最近北京户外是飘柳絮，每年3-4月份的时候北京都会飘那个杨柳絮，如果在北京的家人们肯定是知道的，所以基本上这个季节不适宜出门，出去都得戴口罩，它那个就是像那个白毛毛一样，如果飘的特别多的时候看上去像下雪的感觉。基本上这个时间一个月吧，一个月左右，应该是五一差不多，五一就没有了。下礼拜吧，下礼拜争取给大家做户外直播啊。然后这个季节也是特别好的季节，这个季节可以户外拍点照片。欢迎进来家人们。主播讲38码算正常吧。好像深圳那边的绿植都挺好的，没有挂什么特别奇怪的东西。主播还知道的还有一种树叫那个梧桐树，也是会掉那个东西，掉毛渣渣，如果掉到那个眼睛里会非常的杠。
餐。没有加粉丝牌的，赶紧加主播粉丝牌。主播基本上是每周二、四、六下午4点上线啊，晚上有时候有事儿，晚上没事儿的时候给大家上线直播。主播再过15分钟下线。没有加粉丝牌的，赶紧加主播粉丝牌。主播的直播间当然是正经直播间了，主播是带货主播、聊天主播。售卖的商品在小黄车里、购物车里，大家可以去自己选购一下，都有主播自己代言和合作的。家人们，欢迎进来家人们，你什么眼睛能把主播看成是男的？欢迎进来家人们，没有点关注的赶紧点关注啊，没有加主播粉丝牌的赶紧加主播粉丝牌。加主播的粉丝群啊，亲戚粉丝群，主播在群里边给大家留言。我回家看看，我
曾经很嚣张，后来好，也迷失方向，后来好，多回家看看，后来好。主播，再过10分钟下线。下线干嘛？下线跟朋友约着吃饭去了。欢迎进来，家人们。离过年还有好多天，我早早就来到了火车站。我伸长了脖子，踮着脚尖，眼前一排排的长龙，一望无边。从太阳出来到
年的锦鱼玉石是玉米糊啊，是一款纯天然无任何添加的无糖的，用开水直接泡就可以喝了。欢迎进来，家人们。主播再过五分钟下线。上线，主播上线的时间是每周二、四、六的下午四点啊，其他时间是不定时的上线。大家加完粉丝团，申请进主播的粉丝群，主播在群里面上线了会给大家通知的啊，大家都可以看到主播的留言。两分钟下线。再过一分钟下线。
里有个姑娘叫小芳，长得好看又善良，一双美丽的大眼睛，眼子粗又长。谢谢你给我的爱，今生今世我不忘。十、九、八、七、六、五、四、三、二、一，时间到，主播下线。伴我度过那个年代。